没有办送圣旨，只有做仓颉生的这个圣诞的，所以觉得有点点这个主客意味了，就怪怪的。他就把那个写的这个字啊，算是一个很神圣的一个发明。那他烧过以后，就是圣籍，就是圣人发明的这些文字，是一个很神圣的一个物件。那剩下来的一个烧过以后，它还是很神圣，不是把它当作一般的垃圾就处理掉。所以以前的习俗就是要拿到活水，让它让流动的河水带到大海，还给天地。那现在是因为环保因素，所以不可以全部都放进去。所以我们刚刚只是做一个象征性的倒一点点，那剩下来我们就拿回来，就放在也不是沿路乱倒，是倒在花圃底下，不会现在去踩到这样。有另外一层的意义。那我们还是尽量希望说，我们刚刚有跟公所管理的这个主秘，我们有跟他讲说。哎，为什么会有蚂蚁啊？为什么？我说，因为有水就有蚂蚁，有水才会有蚂蚁。啊，你潮湿，你不烧哦，就会潮湿，蚂蚁就往里面钻，在里面做巢。那我们现在就固定，比如说我们一季办一次这个征文比赛，然后花一点点钱，然后大家或者是书法比赛。花一点点钱做完比赛的这些纸张，他写的草稿废纸才可以收集起来拿来这边烧。那这样的话，就隔一段时间还是会有烧的这个动作。那这个我也跟他提过，就是说圣祭亭存在，就像老讲，你要有烧制纸的这个风俗习惯，你要有这样的一个习俗存在，这个圣祭亭才有意义。你知道现在是古迹不要烧，那他哪天？都没有这个，人家都不晓得他的圣迹的这个意义在哪。对，因为他最先都是用砂岩，他只有四根柱子，那四根柱子是用花岗岩，然后其中有一个花岗，就是左边那个龙潭墨浪锦城纹的那一个，他还左右用反，他的这一面哈，它的正面应该比较宽呐，譬如说是19公分，他另外一边是18公分的，结果他那一个左边那一个是左右这边是比较小一公分，他把它转了一个向。这个方向是18公分，那个19公分。啊，这样的话，谢谢。他说还高雄还有一个演讲。对啊，知道。他特别来这一趟。哦，谢谢你。没有关系。这就是孙子文送给孙家。然后这是杨博勋，他有看到。对，实在他了，很好。两张都失败。明年还可以再来。对，我们中间可能还有蛮多活动的，譬如说像那个下个礼拜六。一个全国古迹日，那龙潭圣祭亭也是其中的一个点。那你还要再？没有办那么多了，就只有导览跟那个踏步行的，就两项。它的木板是很太滑，太滑了。我们之前在研究会做的是用不可以上漆的木板。对，应该是这样。因为不上漆才知，一方面会吸，对，比较不会晕；一方面是才可以知道学生对还是不对。因为我们最早这个练习在文件会是。避免别人有兴趣的人去踏真的石头的时候，把墨弄坏了，对，因为它会弄黑。可是事实上，好的踏的是不会弄脏的。对。那如果我们都用木头试，那个木头一定一点黑都不可以，才是成功的。它这样可以磨掉，可以啊，磨掉，磨掉，可以磨掉。可是有一点浪费，可以再磕一份，这一份留着。对，这个材料不适合。不过我觉得它的字修的太。这个字太浅，太浅，那个太就是太机器了，还会有烟，风吹的灰吧，那是灰，那是灰，那个底下那个没有排的那个口没有封起来，没有封起来，所以那因为以前真的是有人就直接拿墨就把它整个涂黑黑的，然后把那个纸盖上去，这样印出来了以后，盖章这样，就像盖章一样，就让它长，然后就他哇，怎么天啊，怎么样，洗都刷不掉啊！真的、哦，有人这样来这里？真的、啊，因为他们不了解、那個。我先告诉你，包括有一个小学老师，现在是校长退休，他今年在编箱制的时候，没有跟他讲说我们去做
永福宫，就三坑那个庙，对对对，他新挖出来一个捐献24孝住的那个碑文，埋在墙壁里面，我把它弄出来，然后他哎那怎么我们有没有做什么保存的动作？我说有，我们第一个就是做踏碑，就是把它踏起来。他说哎。对啊，我们应该早点赶快去啊！那个墨涂一涂啊，然后把纸盖上去。我说：“太美了，不要再讲，不要再，因为那是公开场合。”我说：“校长，等一下，我们再讲。”他也不知道，他也不知道。有一般人可能没有去想，事实上以前有人传达了、传播了恐怖的方法，就所以害后面的人要花很多时间去特别管制这个部分。好了，谢谢，谢谢老师，谢谢，谢谢，你自己开车嘛，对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